MK Power 最新的吹叶机型号 F960，然后这是电打开，然后这边是变换速度，一次、2次、3次就是3个档位。然后现在的话呢，还有一个档位就是你开关按着不放的时候，它会强力输出，然后大概差不多5-6秒是最快速度，之后就会降回原来的速度。打开。一段，然后我现在开关，注意看我开关按着不放，大概5-6秒之后，它会降回原来的一段。非常强劲。